有調查發現，本國嘅國民唔習慣統一應用公制或者係英制單位，咁中意混合使用。例如係室外嘅温度咧，就會用公制嘅攝氏度數；焗爐就會用英制嘅華氏度數。譚敏聰講下。網上民意調查機構 ResearchCo 就1000名本國成年人進行調查，發現即使政府自1970年已經落實採用公制，但係唔少國民喺測量嘅時候仍然中意用英制。例如八成國民習慣用英尺同埋英寸去測量身高，而唔係公制嘅米同埋釐米。而且呢啲習慣更加係冇統一嘅標準。例如七成六人以英制嘅磅作為量度體重嘅單位。但是量度液體的時候，又會有八成四人用公制的升。另一個例子是五成九人會用英制的華氏確定焗爐的溫度，但是室外溫度就有七成七人會用攝氏。研究又發現，越年長的人越喜歡用英制，年紀越小的就愛用公制。總括而言，超過一半人，即是五成六的受訪者表示喜歡用公制單位，不滿的就只有兩成三。